这些年我交了许多不再联系的朋友，花了很多不知去向的钱，做了很多费力不讨好的事儿，也看了很多忘恩负义转身就变脸的人。如今我的圈子很小，小到只可以容纳几个人。时间让我们看出什么是真，什么是假。喜我者我惜之，嫌我者我弃之。未来之路我会继续努力，也许你会很牛逼，但我未必屌你。可能我名声不好，但我待人不差。不要打听我，我对谁都不一样。也别在私底下瞎讲，背后做人你也不光彩。当你们在传我谣言的时候，不能够证明我是怎样的一个人，只能够说明你是怎样的一个人。我有足够的自信，我将来求不到你，更用不到你，所以我没兴趣跟你做朋友。人生能够有多惨，就能决定未来能有怎样。我就是不喜欢你，所以我没必要跟你做朋友。大家喜欢的话就帮我转发呀、评论，然后关注一下，谢谢。这个叫做我名声不好，但我待人不差。